说一个汉字总是能够在你可以看到它的中道，它有某一种在一篇布局或者某一个汉字里面呢，你可以看到它的某一种的中道里面的平衡那种美学感，然后就由此呢讲到了魏晋时期的人们他们的风骨。诶，事实上来说魏晋时期的书法和绘画都到了一个很高的高峰，甚至魏晋时候的人也显得很可爱。那它是什么原因？你对它的理解是怎样？我觉得几个原因我们随便聊。就第一呢，就是说他那个时代的动荡让那个时代的人迫使他们必须活在当下。就是魏晋时代的人是比较太，就是对人生的态度是比较过了今天就是明天不管的。对，所以这种放下带来更大的集中，所以魏晋时期的整个的不管诗词，就文学上的诗词还是绘画音乐各个领域都发展到了就是后世挺难以超越的某个高峰的。因为可能从量上它不够大，但是就那种整体尤其是在哲学领域的这个成就是后代难以逾越的。我觉得可能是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呢，魏晋时期它的确是门阀呀，所以呢士族很庞大，家里面呢基本上还是有钱人，不是穷人上来的，对吧？还是有钱有闲的。对。第二个原因呢，可能跟当时啊，你刚才说的儒教还没有那么强盛，对，所以呢大家也玩得比较嗨，这就是儒教的影响嘛，就没有赋予他一个你必须这个叫什么修齐治平的这个任务，责任，对吧？没有这个任务，所以你可以很好的这个，你就在那个时期，一人躺那儿说我陈怀以观道，你觉得说啊，大家都给他鼓掌。那在后来，比如说你到了这个理学盛行的时候，说你在这儿闲着，你不担这个天下的这个重任，你不去这个叫什么？兼济天下怎么行呢？就说那个时代，你完全的不想着兼济天下的独善其身是被认可的。它有点像美国的70年代的嬉皮士时代，是不是？对。但是就有点那个意思。但是整体这个东西的区别哈，就是美的区别，就是高度的区别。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读过宗白华先生，就专门有很多文章讲魏晋时期的人的这个风骨之美。金庸的人物里面哪些是比较魏晋的呢？黄药师是比较魏晋的，杨过是比较魏晋的，就是这种不怕怪，但是我就是专。郭靖是肯定特别不魏晋的，就是在魏晋那品评标准里面，他是一个特别肯定就一评就评下去了的人。